白痰是寒，黄痰是热，记好白萝卜煮水喝。孩子咳嗽啊，不用再来回往医院跑啦。如果你经常咳嗽，咳出来的痰呢又黄又黏，还流黄鼻涕，这多半是风热犯肺或者是风寒化热引起的热咳，可以用切片的白萝卜加上3到5克的川贝一起煮水喝，能清热润肺、化痰止咳。如果你咳嗽出来的痰是白痰，还跟着呢鼻塞流鼻涕，这多半是外感风寒引起的寒咳，可以用切片的白萝卜加5片生姜一起煮水喝，能化痰止咳、驱风散寒。你们都清楚了吗？